请我吃海鲜，谢谢你。你的心意我领了，但是我那个啥，我中午还得去摆摊呢。今天米饭也挺好吃的，稍微干了一点点，但也还好。为啥妹妹不吃？因为妹妹早上吃过了，宝贝们，吃过了。她刚来就包了一个。大家一起点亮一下灯牌哈，防止待会下播找不到我了。太饿了，我跟你们说，每天看我的好处就是，首先可以知道想学摆饭团的，咱会跟你们说说经验啥的。然后其次就是说，大家饿的话，能打开你们的食欲，打开你们的味蕾，你们就想吃东西，知道吧？我妹妹会不会包饭团？你会不会包？微会。她不太会，她只会一点点，但也能包，但包的没有那么好。下次在家里面让她弄一下。早餐同款是吧？好香啊！饿死了。欢迎清风徐徐。今天早上怎么那么好吃？好吃。谢谢发发的爱我油，谢谢宝子，祝发发新的一年一帆风顺，阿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临门，五福平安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九同心，十全十美，谢谢。对，在华丰路，离石桥不远，石桥街道这里。今天米饭还可以，我包的比较紧了哈，最近。包紧了，教程的话会在群里发的，姐妹们，点一个关注，亮一个灯牌，进饭团配比3群。我下播会在群里给你们发这个米的配方。你们申请一下群聊，我下播给你们发。米米做的也好吃了，我包的也好了，对吧？咱俩搭配的好。和妹妹搭配的挺好的，我们俩分工合作，每天。咱们给榜一点点关注哈，姐妹们，给这个发发俱乐部点点关注哈，给发发浩瀚俱乐部大哥点点关注，姐妹们。下次给他点了关注以后，下次哪天你开直播的话，对不对？他可能刷到你也给你刷礼物了哈，大哥都喜欢刷礼物的，然后给他点关注，好不好？我在嘉善，在浙江杭州拱墅这个华丰路这里，都河保利轩小区对面的马路上面。和平 A 字园，和平地方有。
个豆浆吧，尝一下。因为浙江杭州董树居，对，在杭州市。你们在哪里啊，宝贝们？豆浆是豆浆粉，豆浆粉。它肯定没有你们那种现包的，不是现榨的好喝。那2块钱嘛，便宜嘛。你吃饱了没有，妹妹？还没饱，我再给你包一个。挺诚实的是吧？咱有啥说啥，宝贝们，咱是什么就是什么。之前我说咱这就是那个豆浆粉，然后有的那个什么，没网了吗？有的宝子跟我说，他说你不要说你是豆浆粉，说不好，但你其实客人是能喝得出来的。对，客人是能喝得出来，是什么就是什么，姐妹们，是什么就是什么。三明治可以快递吗？可以的，但是你要的多的话可以，要10个以上应该是可以的，但你要1个2个肯定不够有快递费的，姐妹们。每天早上化妆看我直播，是不是一边化妆一边看我做早餐听我聊天啊？这个姐妹笑死了，跟我一样。所以好多直播间好多小姐姐都没说话。你们是不是？我就说吧，我说是不是有小女生啊，每天早上不说话，在那化着妆，起床收拾东西、刷牙、洗脸啊，在看我直播，听我唠嗑，每天都有，对不对？还有没有了，姐妹们？有没有在默默听我说话的？是的，你看这个波波也是，谢谢你们的支持。你们没事可以跟我多唠唠嗑。然后让我眼熟你们的网名，然后大家可以点个关注哈，这样咱们就认识你了。要加什么东西？辣白菜。带个麦，下个星期带吧，麦坏掉了，那个转接器丢掉了，下星期带。这2天没有转接器，所以我说话声音都很大的，怕你们听不见。开始施工了，后面有个工地嘛。对，谢谢姐妹们的支持，可以点个免费的关注哈，然后把赞点一点。可以加肉松的姐妹们，可以的，咱都是可以，无偿就是免费加的，但是你要多加的话，可以加2块钱的也行，多加1份也行，它里面本来就有肉松的。吃点早饭。在杭州哈，宝贝们，在浙江杭州，把那个饭给吃完。一人炫一个对。人家说，生意好不好不重要，得给自己先吃饱，自己吃饱了才重要。咱别的不说，就自己在卖早餐以后，这个早餐钱咱就省了，每天自己就吃自己做的，非常的不错，姐妹们。好像吃不腻嘛，还好吧，你吃习惯了，每天都想吃。但你有段时间不吃的话，你就很想吃的，真的。但也不能每天都吃哈。
但我这真有个客人每天早上都来买。我基本上摆摊卖这个4个月了，你看我是不是每天都吃这个？偶尔吃别的，偶尔吃别的东西，有时候不想吃的换口味，买别的东西吃，基本上都是吃这个的。所以太饿了。在杭州，宝贝们，